此时正是不归谷桃花盛开的日子。每年四月，我会在不归谷的桃花树底下等。希望你还能记得你当初和我的约定。赤云，你在哪儿啊？阿莫，等我。这辈子，我要用我的生命去爱你。你若年年穿我做的衣袍，我便年年来看你。福祸与共，生死相依。希望你登上王位之后，能够赐我一次选择的自由。对不起，赤云，欠你的我已经还清。难道在你心目中，阿莫的性命还不如那个河图洛书吗？这河图洛书当是能者居之。从今往后，你我恩断义绝。我不该来打扰你们，永诀别，勿相念。我就杀谁！求你看在和我大哥的情分上，求你出兵相助！死了！死了！我要见阿莫，挡我者死！